很多宝马 X5的车友其实都不知道，咱们车门储物盒里面其实是有氛围灯的，只不过需要反光，看起来并不明显。所以我们可以装一个纳帕软皮的车门储物槽，它这个皮是纳帕软皮，背面是黑绒布的，然后带一些无痕胶，直接往里面一戳，这样就可以安好了。把后面的无痕胶撕开之后，往边边一粘就可以了。装好之后，这个反光会比原车更明显一点。其次是往里面放东西，这个异响会小很多，毕竟纳帕软皮非常软。其实背面这个背胶不用撕开也行，你就这样一放，它也挺服帖的。什么时候里面脏了，直接给它掏出来，去倒一倒，擦一擦，也好处理。4个车门都有，然后颜色是火山红、马卡棕、黑色，可以自己挑一下。喜欢的话可以自己安排一套。